我们开始化妆啦，今天是一个小帅哥哟。男人也是需要增加一点气色的，所以说淡淡的来一条定妆也是挺好看的。我们今天的这位小帅是在乐图哟。小帅的妆非常好，记一下高质量。这种腮红没事稍稍需要一点点。小帅的涂样用的是哑光色的哦，这样的话会比较适合男妆。眼影有稍稍的来一点搭配的眼影，个人喜好哦，对眼影搭配是个人喜好的。内眼线是不许安排的，让他们眼睛出现的。小帅的眉毛长得很好，对这个眼睛调整的眉形搭配的出来就可以了。再上一些细的口红，还有小帅需要的过程，妆就放的差不多了。喜欢的小姐妹点个赞或者是关注一下哟，这样的话会容易找到我。明天见喽，拜拜。